亲爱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平安，这是请咱来念今仔日要念的圣诗。今仔日要念的圣诗是209首，209首。我捌吞论听候上帝。咱第1节甲第2节来各唱一次，好，请老师。来一摆，我们吞论天后上帝，我主，伊啊伊讲听我祈祷，我求伊有相思。第2首是381首，381首，这首咱应该毋捌念过，咱请老师来弹一遍。万有受造归荣光上帝，阿免阿免。对圣手领受逐项好物，阿免阿免。归荣光上帝，阿免阿免，来，我受造归荣光上帝，阿免阿免。对圣手领受逐项好物，阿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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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受造归荣光上帝，阿免阿免。我受造归荣光上帝，阿免阿免。对圣手领受逐项好物，阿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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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受造归荣光上帝，阿免。咱第2节哈，换第2节。生命受造归荣光上帝，阿免阿免。对圣手领受逐项好物，阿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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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命受造归荣光上帝，阿免阿免阿免。感谢学的主，来呀，咱着耶和华唱歌，拯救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请你甲厝边隔壁讲，咱欢喜来敬拜上帝。咱欢喜来敬拜上帝。好，请大家起立来敬拜咱的天父上帝。天父恩典真正大，天父恩典真正大，伊的引传，无论风雨也变迁，伊拢地做伴。咱着笑念伊的恩，伊的有存，好在的感人变真欢喜，欢乐变和平。伊的个引传，好阮的路无错。
人变真欢喜，烦恼变福气。一点个因错，后来阮的拢无煞，为咱的生活，平安福气有这么大，咱就路回啥人生，何必在拢总相甲欢喜？地北稳定真正大。稳定真正大，一日地错，无论风雨也平静，伊拢会做伴。咱着笑脸伊的阮，日日的有存，好彩的感人变真欢喜，烦恼变福气。一点个因传，我来阮的拢无煞，为咱的心宽，平安福气有这么大，咱就路回啥人生，何必在拢总相甲欢喜？一点个因传。拢无错，为咱的心肝，平安福气有这么大，咱就路回啥人生，何必在拢总相甲欢喜？何必在拢总相甲欢喜？叫做一家人，因为耶稣，因为耶稣，最上帝行哩。咱拢叫做一家人，因为耶稣，因为耶稣，叫做上帝主名。因为耶稣叫做神，因为耶稣你个名。因为耶稣咱有个我的神，欢喜用手主我名，欢喜家人的主名，因为耶稣奉是咱耶稣注定。咱都叫做一家，因为耶稣，因为耶稣，最上帝行哩。咱拢将做一家人，因为耶稣，因为耶稣，才做上帝主名。因为耶稣当敬拜，因为耶稣望主爱，因为耶稣彼此恩主三款台，有时欢喜当日子。有时土头当相比，因为耶稣三个艰苦三个地，因为耶稣真最神，因为耶稣真最神，因为耶稣你的名，因为耶稣让有个我的神，欢喜扬手主我名。欢喜家人的主名，因为耶稣奉是三耶稣注定，因为耶稣当敬拜，因为耶稣望主爱，因为耶稣彼此恩主三款台，有时欢喜当日时。有时葡萄当相比，因为耶稣三个艰苦三个地。感谢主，感谢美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
门，阿门。彼得前书第2章第9节记载，我们呢都是被拣选的族类，都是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度，是属神的子民，是要我们宣扬那召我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神这么爱我们，我们也要来回应神的爱，献上我们的生命，献上生命给最爱的耶稣，完全顺服，完全降服，因你恩典使我得以侍奉你，你的宣召没有怀疑，我的生命献给你，背起十架跟随你，愿你的荣耀彰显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记你如何为我舍命，耶稣我爱你，喜乐地跟随你，生命给最爱的耶稣，完全顺服，完全降服，因你恩典使我得以侍奉你，你的宣召没有怀疑，我的生命献给你，背起十架跟随你，愿你的荣耀彰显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记你如何为我舍命，耶稣我爱你，喜乐地跟随你，赐给我属于你的梦想，带向你我堕入在天上，赐给我奔跑不倦的力量，仍应展翅上腾翱翔，我的生命献给你，背起十架跟随你，愿你的荣耀彰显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记你如何为我舍命，耶稣我爱你，喜乐地跟随你，我的献给献给你，背起十架跟随你，愿你的荣耀彰显在我生命，我的心不要忘记你如何为我舍命，耶稣我爱你，喜乐地跟随你，耶稣我爱你，喜乐地跟随你。献上生命给最爱的耶稣，我爱你，我爱你。亲爱的弟兄弟，你是享受稳定、平安、甲福气的天父上帝。感
感谢天父上帝，你想使你独生的圣囝耶稣基督来牺牲拯救赎回阮，互阮会当成做上帝你的囝儿，互阮会当成做一家人，也互阮会当享受丰盛的性命。主，阮现在，阮的性命在伫你，阮的愿望在伫你，阮的快乐在伫你，所以阮要专心来倚靠你，专心来跟缀你。我主，阮是属伫你，毋是属伫即世界。希望即个世界难免有无共款的挑战，无共款的征战，无共款的境遇。总是阮感谢主。你拢甲阮同甜、同苦、同徛起，阮要吟诗感谢阿罗你，阮全体伫遮来献上阮的敬拜阿罗，献上阮的一生，献上阮的性命，互上疼阮的主。愿主你得到荣光，愿福音来遍传全地。也愿你的慈爱应甲阮同在，阮安尼祈祷恳求，拢是奉靠救主耶稣的名，阿门。来，再将最大的荣耀来献给我们的上帝，感谢主，感谢主，哈利路亚，阿门。来，请坐。我捌吞论听候耶和华，伊阿罗恩我听我的求救，兄弟大家平安。请掀开圣诗381首。圣诗381首，万有相造。归荣光上帝，请起立，咱吟全首。万有受造归荣光上帝，阿门，阿门。归神手领手搭行好咪，阿门，阿门，阿门。手领手搭行好咪，阿门。
所赐的米，阿门，阿门。对神手领受大方福米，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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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門。萬方的是主所赐的米，阿門，阿門。請坐。這時，人同心額頭來祈禱。親愛的天父，感謝你照着耶穌基督的救贖，帶領阮行入這場主日禮拜。主愛的主，聖靈甲阮的心一同證明阮是上帝的囝兒。阮知影，既然是囝兒，就是後嗣。是甲基督同做後嗣，阮也同伊受苦，也要同伊得到榮耀。主啊，面對世間的挑戰甲肉體的軟弱，求你賜阮屬天的眼光，互阮深深相信現在的苦楚，若比起將來要顯現互阮的榮耀，就免掛慮伊啊。這時陣。受造的萬物，甲阮一同佇惡夢中吐大氣、勞苦，但是阮並無絕望，因為阮心內有聖靈拄結的果子。當迫切聽候得到囝兒的名分，就是阮的身體得到救贖。主啊，阮是倚靠惡夢來得救，求你將阮忍耐聽候的心志。放佇每一個兄弟姊妹的心內，佇看見未看見的時陣，猶原憑着信心的堅定甲軍隊。求你祝福今仔日主日禮拜每一個環節，願你的聖靈親自充滿講台，充滿佇聖歌隊，充滿佇阮眾人的心內底，互阮佇敬拜中得到安慰。佇真理中得到討辦，願安尼祈禱，攏是奉靠耶穌基督的聖主名求，阿門。主聽阮祈禱，主聽阮祈禱，主聽阮祈禱。請掀開新信息後壁面啟印文，佇信息後壁面1013頁，啟印文10詩篇27。現在我來啟，大家來印。詩篇10啟印文10詩篇27。上主是我的光，我的拯救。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雖然歹人攻擊我，對敵吞食我，雖然大軍紮營包圍，雖然對敵發動戰爭。我對上主求一項代志，互我一世人踮佇上主的厝。我拄着患難的時，伊會甲我藏佇布邊內。伊會甲我囥佇石盤頂。我要佇伊的布邊歡喜獻祭。上主啊，我求叫你的聲，求你聽。
你对我讲，上主啊，我来朝见你，求你毋通收起赶你的奴仆，拯救我的上帝啊！我的爸母若去杀我，上主啊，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毋通照对敌的心，愿互我交福音。我深信一项事。着信靠上主，罪着信靠上主。罪念新的诫命，请起立，请你着真心、真实、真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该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第二条诫是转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我用新的诫命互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安尼三听。恁若三听，真人要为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请坐。上帝话，上帝话记载伫罗马书第8章12节到25节。现在我来读，请这大家来听。罗马人书第8章12章，安尼兄弟啊，咱毋是欠肉体的罪，至到照肉体来活。因为恁若照肉体来活，就会死；若用神拍死身躯的所做，就会活。凡若互上帝的神所带的，是做上帝的囝。因为恁毋是受着奴仆的神，至到国行刑，就是受着设立做囝的神，对安尼叫讲：阿爸爸啊！事情家己甲咱的神三甲干净做上帝的囝。既然做囝，就做护士，就是做上帝的护士，甲基督同做护士。咱若甲伊同受苦，是要互咱甲伊同荣光。18节。因为我算现实的艰苦，未堪得比拼。所要显明到伫咱的荣光，因为受造的物额头望在听候上帝正经的显明，因为受造的物降服伫空虚，毋是伊甘愿，就是对迄个互伊降服的，是咧望连受造的物也要得到讨放，放脱离败坏的拘束。来入伫上帝囝儿荣光的自由，因为咱知一切受造的物，到即时要伫三角吐开苦痛。毋若安尼，就本身得到信心头水的果子的，也心内家己吐开，来听候设立做囝，就是咱的身躯的赎回。因为咱得救是对望，若是已经看见的望，毋是望，因为所看见的，啥物人会望伊？独咱望迄个所无看见的，咱就吞忍听候。求主将你的话去掉。下面是讲道，
今日蔡牧师所要讲的是属上帝囝儿的忍耐听候，我将时间交予牧师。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同心来祈祷。主必听阮的爸上帝，阮献上感谢，是上帝你呼召阮、引带阮平安来到伫主你的圣殿。拄伫经过一礼拜久，阮看见世间有侪的变化。世界杯骹球赛特别进入到决赛的冠军，也互阮看见，毋若是比赛，是世间还有侪的变化。总是主，阮知影，阮通仰望伫主你，毋是照伫人的纷争，照伫人的矛盾，是照伫上帝你的大权能，束缚伫即世间，互阮知影，阮着牵条彼此和平祝福的心，也会当牵条伫上帝你的愿望。主，阮知影，认捌主耶稣是阮一世人的祝福，总是阮也恳求上帝你的大气力的双手，毋若固守伫阮伫礼拜堂伫主日敬拜的兄弟姊妹，上时也固守伫一楼阮的儿童主日学咧进行下季校校，固守伫阮的老师同工，因会当来引带侪的小朋友伫即届的下季校校接触到遮个福音的朋友，接触到遮个家庭，也会当也福音的真迹来，互因通信主，互因通来加入罗州教会信仰的大家庭。恳求上帝你的顾守甲引带，亲爱的天父，阮将你的话已经掀开，主你记载伫罗马书，要安怎互罗马教会伫早前得到引面，也要互阮对伫今仔日来思考上帝你的话。要安怎做工伫现主时，阮每一个基督徒，互讲的甲听的平平得到祝福。主，阮献上阮的感谢，同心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等一下有的时候会用华语来跟大家分享，因为我知道可能大家听华语比较顺畅，也比较听得懂，那会稍微激动一点点。那个美英姐的那个孙子可能会被吓醒哈啊。袂啦，我看伊即摆困了足好诶吼。其实你若想讲，这经过顶礼拜安尼吼，上个礼拜经过了之后，发生这么多事情，有发生什么代志？有发生讲咱诶风台对北台湾安尼足侪损害对无？哦，迄个风透啊，雨骨透，其实毋若是咱台湾啊，啊，搁包括咱国际咱诶。国家社会，这个很多地方，我们说新闻里面讲，伊朗在那个海湾那边无差别攻击商船哦，递到美国安那，美国在派军队，美国在那边安排军队无条件保护这个商船，可是其实不是无条件啦，爱收钱啦吼，爱收钱啦，所以这个通关的费用吼提升。啊，这种费用提升，直接影响的就是国际油价，也是等这个事件吼。其实咱逐工吼，咱的生活是啥物？咱生活拄着这个消息，可能咱听到的消息拢是讲啊，代志大条啊啦，啊，代志严重啊啦，迄个。咱的生活处境的中间，我们生活的环境当中，都会发现事态严重这样子的消息不断充斥我们当中。那是听到风台，咱讲这会徛起的所在的损害，咱就随时爱密伫咧厝的吼，爱做一寡准备。哦，我相信顶礼拜你应该拢有去备办这个。饮用水备办这个，若是无法度出去，遐会食食。我相信你原来有准备，为了停水停电，也是各方面风台的影响来做准备。另外咧，咱若是讲国际油价若是起悬吼，咱可能就爱对开车
转做啥？转做一个大众运输，也是讲咱可能就将咱家己厝的迄个车吼，爱甲卖掉。种种的遮个连带的影响吼，这是面对着即个消息，足严重的，足要紧的，随时咱就爱反应吼，袂输反射动作一个，就爱随时回应吼。电影吼，一出电影，我毋知你捌看过无？2024吼，应该是叫2024无毋对啦，因为今年是2026吼，已经经过吼，2024年的即个电影，伊即个电影照着圣经拿啊做大船吼，咱知影伊迄个内底真正做一只大船，即个大船就是当全球迄个气候的效应吼，影响着遮个在的。所以全世界国际才会当合作，因起造一只真正大船啊！伫迄个喜马拉雅山遐吼，起造一只大船，迄个大船是啥物？迄个是科技方舟啦吼。用迄个吼来避免遮个灾的，但是坐船毋着爱拆船票对无？船票吼，只有遮个逐个国家的总统也是领袖。也是国家内底需要保护遮个文化的资产，遮要紧的人物，才会当坐迄只船。哇！你著听着讲代志大条，总是即个严重到一个地步吼，事态严重是人的本性跟现实的残酷，当咧遐咧，互咱考验啦。所以咱更加伫遐，咱的信仰要安怎做决定，这也是真要紧。我们在信仰当中要怎么学习，在当中做决定呢？马太福音一段圣经13章19节，伊讲，因为遐个日来的时阵有灾厄，自从上帝创造万物，直到今仔日，无有安尼的灾厄，以后也拢无。这个是咧讲什么？是咧讲耶稣的学生，甲耶稣做伙来到迄个时阵，耶路撒冷的圣殿。或者圣殿这么宽大，耶路撒冷的圣殿，在耶稣带领学生来到这当中的时候，看到是这么的雄伟浩大，哇！学生看到就赞叹讲：哦，这真正会当彰显咱至高的上帝啦！当因安尼咧讲的时阵，耶稣讲颠倒的话吼，耶稣听到学生这样赞叹这个建筑物的雄伟浩大。他说了相反的话，是一个警告的消息。代志严重啊！什么代志严重？代志大条是什么代志？遐日来的时阵，一块砖头无塌伫另外一块砖头顶面，就是说这个圣殿即将要被毁坏。这个圣殿即将要被毁坏，这个日子就是世间发生重大的变化，危害的生存的机会。简单来讲啊，世界末日。世界末日，所以引起着这受造物，因毋是照伫生物体的寿命，会当活偌久就活偌久哦，毋是安尼哦。在灾害来临的时候，我们会说面对终结，它不会真的生老病死，可能生然后还没有老，就会变成什么？遇到灾害，真的是被灾害给带走生命了哈。所以这是世界的末日，当时这个灾厄是对这个耶稣的嘴所出上时，耶稣咱知影是上帝的囝，伊讲受造的物，受造的万物将要面对这个结局。对创世纪第1章，咱知影上帝创造世间万物。今日咱看罗马书第8章。圣经节内底，我要大声，咱先注目来看头拄仔圣经节第19节的所在。经文19节说：“受造之物切望等候神的种子显出来。”上帝的囝毋是干那一个哦，正经字显明出来，是伫受造的万物显明出来的。这句是咱要紧的一个关键句啦。
所以今仔日圣经在要紧的这个关键句，是咱知影创造世间了后，受造的万物，甚至是所有的人类万物，大家久长咧期待，就是上帝做的囝，甲伊显明出来。等下咱最后才来做解说，来带出今仔日的结论。但是大先咱要先了解，咱今仔日圣经在的开始安怎讲？经文一开始说：“你们顺从肉体活着，就必要死；若靠着圣灵致死，身体的恶行必要活着。”上帝的话要互咱知影，对伫上帝的灵来活。罗马书互咱记载中间了解，实在是无遮尔容易了解的一个问题，就是讲，遮所咧讲的肉体是啥物？敢是咧指咱的身躯，还是咧指别项？保罗他在说肉体，其实原来是咧讲别项啦吼。但是这是针对罗马教会，想怎讲别项，佮爱用肉体这个字吼。若是讲伫这个所在，咱爱对峙罗马迄个时阵起造初代基督徒聚会即间教会，这基督徒因一个基本背景的了解就是，咱知影一句话叫做“条条大路通罗马”。表示讲，罗马除了犹太人以外，因是真悬的比率会当接触到外邦人，差不多伫迄间教会，犹太人无介济人，足济是遐个外邦，无论是皮肤色还是语言无共款的人，因来到伫罗马教会，所以遮个接触的比率比其他的城市悬足济的啦。比起其他的城市，还要更有机会接触到犹太人以外的人。那照今仔日的话，咱直接来看台湾就好。我会记得，我甲我的厝内底的人，阮去到美国，去到爱奥瓦的时阵，迄个街头巷尾吼，伫阮要去进前吼，伫台湾咧服侍的时阵，街头巷尾你要看到阿多啊，敢若较无看到吼。好像不太容易看到外国人，但是在美国哈，我伫美国踮5天嘛吼，5天了后倒转来伫罗州咱遮服侍了，奇怪，看到的阿多啊，不是观光客哦，看到的外国人很多是在这边定居的，所以真趣味，也像是这个是我感觉足奇怪的事吼。疫情吼，咱知影 COVID 吼，这个疫情来到伫全世界的影响，迄个影响毋是互人关闭伫家己的厝，毋是互人愈无爱出国，不是越来越不愿意踏出去，反而是怎么激发很多欧洲、美国的国家，在阿多啊吼，在外国人，他越来越愿意从他的家踏出去，到别的国家去居住，还是去在那边做居留，真特别的，真特别。疫情带来这种的影响，所以不是减少，颠倒是增加，甚至这影响到什么？影响到今年咱长老教会的总会有一个议题吼，有一个议题咧讲，若是伫咱教会内底摕到迄个外国的身份证吼，你捌看过美国人的迄个？因顶面有迄个一串迄个 Social Security Number， 迄种的因的身份证，你捌看过无？毋捌嘛，对无？但是你看着摕因的身份证来讲，啊，我是美国人，但是我要久长踮伫恁台湾，你差一点啊？你讲了对啊？毋对？美国遐尔好徛起，奇怪，你哪会要来带台湾哦？啊，毋是干那美国啦，嘛是阁有其他。遮个无论是讲居留证还未到期，但是已经来到伫长老教会真做信徒，后来因也真温群服侍，啊，甚至一个顺服真好势的服侍，到伫落尾，讲有机会吼提名选做教会长老执事啦。所以长老教会即届总会的议题就是咧讲。如果我们教会当中有这样子，他拿的不是台湾的身份证，他拿的是居留证或者外国人的身份证，
说他要来担任长职，这项议题啦，这项议题伫遐咧讨论，这款的就是已经影响到伫台湾有搁较侪，咱讲阿斗啊，也是讲本地毋是伫台湾出世的，伊会当伫遮久长徛起。所以咱用泸州来举这个例，你其实嘛真清楚知影，阮这个州间的这个书法班，捌有韩国的大学生来甲阮做伙学的，你知影无？足趣味的吼。所以国家迄个文化对话的迄个机会是愈来愈多，无共款生活成长的背景，因要互阮做伙讲话、做伙分享，这种的机会增加，就互咱会当愈了解到当时罗马教会这个背景是愈来愈相亲像。所以伫安尼咧接触这个福音朋友的时阵，保罗写批讲即字关键叫做肉体。这个咧注目咧看的，就是当时用希腊文来讲起这个文化带来的影响。希腊文在说肉体，它不是指单纯指人的身体，是在这个身体自我检视之下，带来更多关注自己，甚至要高举自己的名声地位的价值观。所以这个肉体是带有这种的意思。进一步来讲，当伊为着众人咧服务，为着信徒咧服侍，伊安怎咧准备？但是伊却是照着安尼，要互家己有好名声，互伊有面子，互人的嘴说出一切传扬的美德，是来学了伊。保罗对伫这种的肉体，伊咧解说，伊咧指出这个字关系到肉体这字同款，这个价值观、这个信念，必须爱真清楚、真强烈。黑白甲分得清，黑白分明的立场，在这个肉体这个字上面要讲清楚。你们若顺从肉体活着，必要死；都靠着圣灵致死身体的恶行，必要活着。咱讲，若是死去的身躯，伊什么款的物件，拢对伫伊的观察做伙摕走。希腊所建立亚历山大的帝国。最后，这个君王亚历山大，伊将伊的观察伫手的所在乌两个空，手甲伸出来。啥那手甲伸出来？伊要互世间人知影，你看我的已经死去的双手，什么物件拢无咋摕倒转去，无咋摕倒转去，所以伫我死去的身躯，无咋牵条什么啦。亚历山大他没有办法带走任何的事物，当他离开这个世界，所以基督徒愿意顺服伫圣神，经过每一天，一步一步来行，迄个属伫心内底，迄个肉体关系到家己会当留落好的名声来传扬的品德，但是伊讲属伫肉体的确就死。总是属伫圣神来治这个肉体，才会歹所行，要永远活着。所以伫遐留落的好名声、传扬的品德，关系到你家己的一步一步，因为你信耶稣基督，派迄个十字架开始，甲心内底咧对抗，迄个立场开始双边开始，亲像跷跷板安尼吼，开始一边动一边轻。最后，是毋是耶稣基督赢过你家己，以家己做主的迄个心内的迄个价值观甲信念，就是肉体甲信心伫你心内底一个真大的征战。也常时是因为安尼，耶稣基督伫心内底，伫安尼流传千百年的这种价值观甲信念，徛伫同一边的时阵。当时，伫罗马教会，伫遮个社会内底，大家感觉足妖异的。像那罗马教会遐个初代基督徒，因去互受掠，然后掠到这罗马竞技场的时阵，塞出来吞家因，狮子要吞咬，还是说把他们绑在那个
点燃的沥青，那个柱子上面要焚烧，他们一点畏惧、一点求饶的表情都没有。什么因会当这样勇敢？那个勇敢无法度，那个勇敢是超越人的本性的。所以这互当迄个时代的人摇移，迄毋是要家己做得来的，迄毋是家己会当做甲到的，迄是照着上帝，互因真正有勇敢。照现主时咱教会的信徒，咱做基督徒来讲，这是一个真恶的去面对着的一个处境，因为咱可能无机会拄着安尼的迫害。但是咱会当照着接续圣经在咧讲的，咱会当完全来实践。接下来经文所说的，我们可能可以完全来实践。就说，因为凡被上帝的灵所引导，就是上帝的儿子。你们所受的不是奴仆的心，仍旧害怕；所受的乃是儿子的心。因此，我们呼叫阿爸父。整个伫圣经新约圣经内底写作希腊文，总是即句头拄仔咱所读即句，即句内底拢是希腊文的内底一句安尼念过，互罗马教会这外邦人、这基督徒看会了解即种官方语言的圣经节，常常出现一个希伯来文。常常出现一个犹太人，因足亲密、足亲切的迄个字叫做阿爸父。迄个阿爸，伫希腊文、伫希伯来文、伫犹太故乡咧讲即字阿爸，会真趣味呢。甲咱台语咧叫老爸，拢共款，拢叫阿爸。啊，希伯来文 ABBA 共款嘛是阿爸，即个读的音是共款的。但是你原来会当体会到讲，伫厝内底迄个家庭内底吼，会当安尼叫阿爸的，其实无济呢。因为迄表达讲咱甲老爸的关系。我相信在座咱差不多一家子吼，前后差不多60冬。你有做老爸，还是已经做阿公、做阿祖，前后差不多60冬。但是你会当体会到一项，迄个其实咱伫厝内底做爸爸，伫儿女心内底，迄种足威严、高高在上的老爸吼。但是伊愿意甲咱同齐骹步，明明伊知影你所做的决定是毋对的，但是伊也甘愿讲，甲你同齐伫迄个错误内底。明明爸爸知道说你做错了决定，但是你做错的决定，他可以跟你一起下去。最后透过你学到的教示，这个同款付代价的这位老爸，就是这位阿爸爸。这不是讲咱人生内底拄到什么做唔对什么代志。咱若亲像落入去陷坑，落入去迄个泥沼的内底，咱伫迄个落光膜的中间，但是吼，迄个做爸爸的徛伫岸边，站在岸上跟你说：“哎，我早就警告过你了，你看吧。”迄个爸爸毋是安尼啊，迄个爸爸是伫咧你同齐伫迄个毋对，伫迄个陷坑，伫迄个泥沼的内底，规身躯落光膜。但是这个爸爸呢，手抹伊的目睭，手拭伊的汗，一个面吼，母甲嘛是落光膜，然后甲你讲，来，咱做伙对这个陷坑，做伙伫这个落光膜内底，对安尼爬起来。其实这款的老爸伫咱的生命内底，我相信也非常少啦。因为人的本性属于肉体，迄个直接的反应就是甲你讲啊，我早就警告过你了，你看吧。这是咱肉体的本性嘛，做老爸，这做到安尼已经袂歹啊啦。但是真正爱改变咱人的，却是迄个已经伫咧迄个落光膜，伫咧迄个泥坑内底，也就是道成了肉身，照着亲身伫咱的中间，而且为着你我的罪，以无罪的身躯，代替咱受刑罚、定十字架，迄位拿撒勒人耶稣。
总是咱军队耶稣基督的人。当咱欠缺头前的方向，咱会当对天顶的这位上帝、天顶的爸来喊一声阿爸爸，来对伊祈祷。16节到18节，听到这款的祈祷带予咱心内底迄种影响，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我们是神的儿女，既是儿女，便是后世，也就是上帝的后世。是与基督同作后世。如果我们与他同受苦，也必与他一同得荣耀。所以现在的苦楚，比起将来要显于我们的荣耀，就不足介意，就微不足道，就不足挂齿了。你信用内底，什么是叫做微不足道啊？什么是至轻至微细，唔免逐工咧提醒的？可能咱需要逐工提醒咱家己讲，咱是属于上帝的儿女，也就是甲基督同齐承接天顶产业的儿女，毋那是做奴仆哦。这两个中间产生伫生命、伫价值观、伫个性顶面极大的这种差别。咱过去伫咧食头路的一场，也是伫咱家庭内底所扮演的角色。迄种互头家来肯定，哇！照头家安怎做，百依百顺。咱咧做人的辛劳，也是讲咱将咱做爸母的身份耳提面命，甲儿女做牛做马啊！即款呢来管理家庭的爸母，其实上帝爱咱一步一步渐渐来改变，就是讲头家会搁较侪来为着服侍伊的员工做领袖，老板怎么样做领袖带领这个公司，他反而是越多服侍他的员工。儿女搁较侪知影讲，做这个家庭的这个事，做家事的中间，会当知影讲家己生命咧渐渐咧进步，爸爸妈妈咧安怎因带看教咧传承，渐渐。因接续要承受的，就是对伫上帝来的祝福，对伫上帝遐来的荣光。也是因为安尼，咱会当看到讲，承接爸母的角色来服侍的儿女。伫今仔日，咱传讲的一般的福音，就是对安尼讲，上帝做咱的代代帮衬，期待儿女也是顺利会当一代一代。传承因的信用，咱期待做甲到，但是咱当咧面对的，当咧正面咧正面关键面对的，其实是当我们看到期望能够每一个世代、每一代，我的儿女、我的孙儿都能够承接来在信仰当中的祝福，能够成长的时候，可是我们看到关系上在破裂。足侪家庭，你毋是要甲伊讲信用，伊连正常的关系，爸母对儿女即款的关系，拢已经无法度，更加何况要安怎甲伊讲福音啊？初代的基督徒听到保罗的批信，才会激励因的话，因需要派家己的十字架。来面对信主了后带予因的迫害，这种的迫害是超越迄个爸母囝儿迄个家庭的关系，是伫上帝甲伊的儿女的关系。这款的关系带予信耶稣的人，是带予幸福，带予因有幸福，而且甘愿顺服到死，全部对伫来看重上帝。所想属因将来荣耀，已经超越迄个伊受造，已经超越伊受造本地生甲死迄种寿终正寝，无真正为主来活的迄种遗憾。只有圣神通正式来纪念因的名。兄弟姊妹，你知影这世间有偌尔啊多，是只有圣神。知影，而且纪念伊的名，甚至伫开始有
教会的所在，伊是头一位无名的传教者，伊所行踏的脚者，伫台湾即块土地，甚至是伫咱泸州过去叫和尚州，即个所在代代传承，迄个初代迄个传教者，咱捌知影伊所经过的福音的脚者。你敢知影？当即马的时代，科技知识已经遮尔发达啊！你碰到人讲，问伊知影讲，哦，我知影恁这泸州教会啊，我嘛知影讲，这恁拜耶稣的啊。安尼的对话吼，犹久逐工拢咧发生啊。咱的建筑物，厝边隔壁亲情朋友，啥物人的心遮尔强硬，甚至是已经知影讲这是教会，已经知影对耶稣的人称做基督徒，但是伊犹久要用这款的对话。他说啊，你们就是拜耶稣的啊，你们就是泸州教会，伊要用这种的对话，要甲你的关系的距离安怎去互愈远啊？当他越这样讲的时候，其实他是在不是在拉近距离，是反而拉远了我们之间的距离。那个拉远那个距离中间卡住一个很大的问题，叫做宗教自由。我宗教拢是自由的嘛，我要信什么拢信会使嘛。啊，我要信别项，你信基督教，你是行教会，他也袂使。但是人的心就是这强的，照着宗教自由这4字，其实这是撒旦咧欺骗的规矩。这世间伫咧迷宫咧转世，咧行袂出真道，就是照着这4字啊。因为当咱的生命要画出一条正确的道路，要来到伫上帝的真理内底，但是这个信仰的挑战，咱回应上帝讲：主啊，我要跟对你，我要更新我的生命，行一世人行信主的道路的时阵，上大的挑战是咱一世人的一直重复，不断咧面对这个宗教的谎言。面对着将人诱导转来，甲圣神咧拔河咧，甲伊讲，你爱倒转来到上帝的真道，这种的代志，你逐工咧听着讲啊，恁是泸州教会，恁是基督徒，逐届对话拢会听到这句话。咱教会几冬？153冬呢？153冬，过去初代的基督徒到即马，因犹久只要有传福音，就会听到这句话，讲啊，恁泸州教会，恁拜耶稣的啦。这个开始的对话就已经将咱的距离愈远愈远，然后一句话就会讲，即马宗教自由啦。宗教自由是一个欺骗，照着撒旦咧欺骗咱人的一种的迷惑，一种的陷阱。真正咱回到伫上帝，回到伫信仰的真道的时阵，福音的对话是安怎对伫安尼一代传承一代，愈来愈变做微不足道。这种的困境，咱看到圣经19节的所在，受造之物切望等候神的种子显出来。受创造的，就是咱人，咱唔知影，迄创造是出对上帝，唔知影咱人创造的意义。但是咱犹搁咧敲找什么？就是教科书顶面所讲啊，达尔文物种起源还是演化论。咱咧经历，咱咧照着足侪当咧看到遐唔知影上帝创造的奇妙，而且咱足侪人是用一世人咧经历遮的哦，这个动物甲迄个动物足相亲像的，照着安尼的思考，可能是因为四周围环境的条件来改变因的。人的生命会当无照着环境来改变，但是人的生命需要因为上帝的话来改变。所以这句话，受造的万物切切听候上帝的证件显明出来。放伫咱教会内底的了解，人生解说，也就是讲，所有信主的、也未信主的兄弟姊妹，大家拢咧期待，拢咧听候，就是迄个已经称上帝做阿爸爸，承接伊生命内底上帝做伊的主，遐个人，逐工
要将伊家己安怎成做上帝的囝，即款的经历显明出来。简单来讲就是做见证，就是做见证。也就是讲，无论信主也是无信主，福音朋友，既然上帝所创造的人，逐天咧期待什么？这些我们有没有信主？我们都在期待一件事情，在期待说，已经认耶稣基督做咱的兄弟，天顶的阿爸爸做咱的老爸，大家拢咧期待，大家拢咧期待讲，咱伫遮来做见证。哦，你讲看卖啊，这套有可能吼，这套有可能。圣经怎有解说这个意思出来呢？曾经迄个我传互伊甲我拒绝迄个亲情朋友，伊哪有期待讲，伊哪有可能期待讲我见证上帝的囝，见证我是上帝的囝，互伊听。这个世界甲咱讲什么？这个世界甲咱讲，当咱安尼去互人拒绝的时阵，伊后一步就会讲啥？宗教自由，你违反宗教自由，你咧传教，所以安那，你会去互我告哦，你会食诉讼官司哦。上帝啊，保罗咧写这个话到底什么意思啊？兄弟姊妹，我想圣经才无讲这种极端的意思啦。但是保罗用这个圣经在咧甲咱讲，当咱听候上帝的囝儿会当明显安尼讲出来、见证出来的时阵，所期待听到这个见证受造的万米，当因会当了解家己是受上帝创造来顺服。又讲搁较宽阔的角度来讲，更广阔的角度来看，受造之物，就是当咱见证遐互信主的兄弟姊妹受到激励，也未信主的，也未洗礼，认家己做上帝所疼的儿女，也会照着安尼知影讲，我的受造是出对上帝。当安尼的时阵，有一天咱会当期待，伊成做咱罗州教会信仰大家庭的一份子。那安尼可能咱就回想到讲，啊对啊，牧师你讲安尼的话，顶礼拜咱毋是圣礼典，毋是咱的洗礼，咱的黄国新弟兄，伊安尼洗礼啊，哪会无随时甲咱讲伊的洗礼的见证吼？其实毋是干那安尼啦，圣经在咧针对的，毋是干那迄个打洗礼的。嘛毋是干那讲，即个无论是信主久久的，也是打开始信主的，也是讲打洗礼，毋是干那讲安尼，是受造的万米，受造之物，也就是讲信主甲无信主，当作世间所创造上帝照伊的形象捏造的人类，上帝所赐给我们生命，我们作为人，他都同样期待。人能够知道，我们是属于神的儿女，是成为上帝，我们可以呼求那位阿爸父，这样子愿意承认这个身份，做见证。所以，不是干那洗礼的人，伊咧做见证，是咱每一个人。你有偌尔久，毋捌伫人的面前见证你是上帝心肝宝贝囝。所以，互咱真正活伫这个真实的身份，同心来祈祷。听阮的爸，阮各一摆伫主你的面前恳求。亲爱的天父，我们常常想不起我们自己，我们记得我们是这个家庭的父亲，记得是这个家庭我们的身份地位，记得我们在工作职场当中我们担负了什么样的责任，但是我们忘记了。我们忘记在众人面前见证我们最重要的身份，就是属于天父上帝的儿女。主啊，受造之物都在等待这样的见证被说出来，等待这样的见证被宣扬出来。求主你，互阮吞论听候伫这世间的时，阮知影世间是暂时徛起的所在，但是当阮见证出来的时阵，就搁较侪人伫艰苦的中间要得到头棒，伫伊生命拄着苦难的时，就亲像早前的基督徒安尼对神来呼叫阿爸爸。阮献上阮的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
回应是209首。我捌吞论听候上帝，兄弟，请起立，咱吟全首。我来吞论听候上帝，盼望我的主，伊啊伊空听我祈祷，所求伊有相属，对亲戚对我回头，伊有感我出来，予我的脚行着半程，予我行路自在，予我的嘴唱诗的歌，因是我拢感谢，谢谢人要看见行为，来行靠主的名。我的上帝，你清净，我听伊最快乐，你的怒火在我心内，愿我做你老婆，天公你袂把阮坑，我也是个保佑，你的信息拯救的阮，空气对我回头。请坐，请坐。奉献，请书记同工准备。请起立。根据伫咱周报正面下骹面，咱台语甲华语各读一遍。请台语独独，咱毋望迄个所无看见的，咱就吞论听候华语。但我们若盼望那所不见的，就必忍耐等候。罗马书8章25节。我们今天有新的朋友来到我们的教会，那新的朋友有
这2位都是美英姐妹的家人吗？儿子跟媳妇。那我们欢迎他，儿子是陈世杰，那媳妇是张雅秀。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他们。还是我们相聚一起，还是我们相聚一起，上帝的爱是那个聚会，天后人不聚会聚会。欢迎你们有空常跟美英姐一起来教会，请坐。消息报告，本会消息：一，本年度的查账在今天主日礼拜结束后，财务组举行2026年上半年度的财务检查，请各单位准备资料受检。2，每周3晚上的8点查经祷告会，今天的查经礼拜3的查经主题。本来是创世纪27章，那这次呢特别改为韩国短宣的分享，邀请那个美玲，她来做分享。第3项，7月26号下个主日是基甸会的募款主日，请兄姐关心代祷。第4项，会计报告，请大家过目。第5项。我们大家都知道，1楼沙发区是新人接待区。如果你不是新人的话，请勿占位置。等那个新人介绍接待完之后，要坐再过去坐。团契消息，总共有4项。那有松年的团契消息、圣歌队的团契消息、青少年的团契消息，以及儿童营的团契消息。里面的细节，请各团契的相关人员、兄弟姐妹自行观看。肢体相通的部分，请各位关心代祷。最后补充的报告特别重要，请各位务必记得。也就是说，当我们主日礼拜完之后，有一个闭会祷告，在闭会祷告结束之后，我们会有殿乐。那要离开的时候，请殿乐结束后，请你再离席，这样了解？可以哈。兄弟姊妹平安。感谢主，咱今早起这个伫上帝面前三甲敬拜。咱等下这个电乐了，咱离开礼拜堂落去的脚步，请咱注意，因为咱的这个夏季学校要搁等咧进行。我们的夏季学校，我们小朋友我们已经有跟小朋友、跟老师有安排动线，小朋友有要听老师的指示，怎么样上下楼梯到他们的分班教室。但是还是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还是要注意一下因为小朋友足活泼的所以咱嘛是甲因注意一下，讲咱若拄好甲因相闪身的时阵，咱要注意安全咱要注意安全，因为毋是讲阮家己每一脚步嘛要注意啦小朋友嘛是爱替因身体注意注意安全的问题其实等下即个场合，因为两边拢咧进行，所以可能有淡薄咱就是彼此保持即个秩序彼此保持即个咱的动向、咱的动线会当互咱行踏较方便。搁一摆甲咱鼓励，就是咱接续即个拜三，咱的祈祷会即个安排是真特别，因为对伫即个美玲姐因真好去到伫韩国去遐做短期的宣教，短的时间，但是非常丰富的即个宣教的经验，因会晓用韩国的话甲韩国人传福音，你会当想象无？迄足厉害的呢！所以牧师的迄个创世纪的即个查经祈祷会，圣经节的进度暂时甲暂停落来详细咱听
韩国宣教的这种分享，来鼓励咱传福音的心志吼，来鼓励我们传福音能够勇敢踏出去啊！咱期待也毋望讲，咱兄弟拨时间拜三暗时8点做伙来参加，多谢。祝福找见时光，去保养，兄弟请起立。最后，请牧师为咱做祝祷。咱同心来领受对天来的祝福，愿咱大家得到天父上帝疼叹，圣囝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救赎恩典，圣神上帝鼓励阮、肯定阮，也提醒阮出去保养上帝赐福，互阮叫阿爸爸即款大疼叹的好消息。对即时直到永世大无尽，阿门。请坐，列岛避会。